看着飞舞的街流下来，没人发现它存在，独自又存在。世界都为热的那容不下，我快流泪，不应该一个人。只有我守着安静的沙漠，等待着花开。只有我看着别人的快乐，竟然会感慨。就让我听着天大的道理，不愿意明白。为什么只应该不应该？你的心走走我走完的心，如果是自己不明白，对日子道来，不是只有我还在问，为什么明天会精彩？如果有划不过这个沧海，只有我守着安静的沙漠，等着花开。只有我看着别人的快乐，竟然会感慨。所有我听着天大的道理，不愿意明白。只有我，就是我，有机会。我还在感慨，风风筝吹过来，会不会来？风吹不回来，会不会来？我不能那么快，不应该。能不能慢下来？想要徘徊，我还在，不要紧，让这世界爱。我不是我，我不是我，只是一张永不散落的不累不累，哎呀，该哥哥的。这个才130块钱了，还吃吗？行，一点点的喂孩子啊。你看爸爸干什么啊？吃啊！这是爸爸开视频。爸爸拍视频就不好好吃了，有时候光看。高兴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北瓜啊，北瓜和小米粥。
好香我妈没说嘛，像我小时候那时候，那3个多月的时候就开始吃了，4个月就开始吃了。这5个月出头了，5个月出一点点头，5个月多一点点。这是我刚才吃完了，出去这个回家嘛，这不是回家洗了个澡。我说舒美拉洗不洗啊？舒美拉不洗，舒美拉昨天洗的澡是吧？不要刮，你刮孩子不得劲儿，有时候。我这来了以后，这给谁也准备吃的？你看，我给刚才吃了一点，你说中西啊？舒美拉，刚才我回家了，中西吃了一点啊。苹果型的。吃了一点点苹果泥。我还给这个我们家的那个2个狗准备了点这个，我这5毛钱1斤买的那个鸡的那个蛋黄，还有那个杂肠，肠子里边有那个蛋黄，这5毛钱1斤买的，买了20块钱的。吃这个东西还长个儿，再让中西吃一点。好了，点点一个了，好的。好吃吗，中西？好吃吗？好了啊？没有饱呢，我再喂一点，给我喂一点点。来，中西，爸爸让吃来，爸爸不了，不吃了，不那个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妈妈和爸爸呢？妈妈爸爸屋子里边了。让孩子喝水了吗？今天有。多喝点水，现在天热了，多喝点水，知道吧？哎，那个去饭了，还是拍那个了。啊，等一下我给他说在手机上买个孩子吃饭的那个。好看的。好看的要好用好看，知道吧？非常好看的。不，你不要光说好看，还要好使，对不对呀，中西？东西好大的，对不对呀？发的那个好看。中西，那个雪碧吗？中西，看爸爸，爸爸，吃饱了。饱了。你刷碗啊，舒美拉？那个抱一下了，我想完了。什么抱一下了？东西。抱一下中西。东西哭了。没有哭，中西非常好，不哭，是吧？非常非常好，不哭，哭不哭啊，中西？谁放屁了？没有，我拉倒的老屁。这2天经常要抱出去了，白天你老让这个孩子在屋里，他就开始哭了，出去就不哭了，是吧，中西？我出去就不哭了。今天我没怎么抱他，因为我不是打药了吗？打药了，我不愿意抱孩子。后来我这不是回家洗了个澡才开始抱。哎，要哭了怎么你摸的这顾不得，摸的这顾不得，摸的这顾不得。刷碗的吧，说没了。看这肉眼可见的，这2天胖了，干什么啊？看一看。这个才130块钱了，好看的了。孩子孩子吃饭的这个。结婚了。不买这个。结婚，妈妈。不买这个太贵了，知道吧？100多，你在我们这儿去集上赶集买一下就行了，听见了吧？好看太贵了，没有用。中西不喜欢。喜欢东西不喜欢。喜欢好看的东西好看的
不喜欢，不喜欢，喜欢。太贵了，买个便宜的就行了。吃饭用的，你买那么贵干什么啊？那是什么啊？我看看，我看看，那个照片我看看，就是一个杯子，连个勺子都没有。你买那看勺子两个了，看一看。啊？看见了，勺子没有。刷碗里吧，去吧。啊，自己习惯啦，妈妈。不要让孩子看手机。妈妈很习惯，自己喜欢。你喜欢，不是中西喜欢。自己喜欢，自己说过了，喜欢了。啊，自己喜欢。你别笑了，别笑了。笑了，看看。你别笑了，你一笑，老缺个牙。有人放烟花，有人追了风，借一缕时光，放雨夜星空。听一等一等，别匆匆，早忙着怎么好忙着呢？我正送。时间赠予我生命，也赠予我泪滴，赠我一枚月，也赠予我晚霞，赠我一场雨，有漫漫际遇，有分离，赠我一场空。渐渐填满这干净。有人唱情歌，有人听闻钟。最自然动，几年翻涌，追追赶一赶，记忆成浓。好故事只不好的，点在那眼中。时间赠予我拥有，也赠予我回忆，赠我小小一扇窗，又赠予我蝴蝶，赠我一个谜，又静静人眼里，赠我一首诗。只求人不的安静。有人要回望，有人要重新，风雨拍一张合影，想一想问机会。哎呀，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好了，唱的很不错，大家给点鼓励，鼓鼓掌，点点赞啊！谢谢大家。现在可能是太晚了，他也不叫我唱了。哎，不能吃，这玩吧，不能吃啊。看这，拿着耍吧，不要吃，听见了吧，中西？哎呀，该给他买一个其他的那个能捆的那种东西，能啃的那种东西。啊。
拿好，拿好。手里劲儿不小了啊！看手里劲儿不小了，孩子，给，拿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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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。等2天，爸爸给你换一个玩具啊！咱不玩这个了啊，这个太不好了，不好。哎，看爸爸笑一个。爸爸拿着，你不要拿了，爸爸拿着，给爸爸。啊。你看，手里能拿了，孩子看见了吧？你看啊，给，拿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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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妈妈来了，小米搬好了。哎，这个不能吃。拿了东西就往嘴里边放，其他地方不弄，就往嘴里放。你看，哎，不能吃。看爸爸。啊。理个发啊，买了一个这个推子。我到顶啦。理个发给孩子。洗澡。哎呀，头发留下来了啊，费了和我妈说的一样，中喜，费了9牛2虎之力给弄了一个。都在剃个，剃好了，差不多，剃的差不多，凑合了，凑合着。洗走了。洗澡了啊，剃头了，看啊，头发上边还有那个感觉有那个割痂里。好看，真的非常好看。中喜，看爸爸。这剃头了，感觉那个清气了很多，是吧，中喜？也热了，现在每天都30来度，30多度了，都给。中国热了。巴基斯坦更非常热，现在巴基斯坦现在更热。巴基斯坦30了那个。多少？40多，30多。巴基斯坦非常热了。比这里热的多了。好了，去屋里吧，去屋里吧。冷死了，你给我看一下。也冷了，现在。过来。这是前段时间买的那2个狗吗？这不是。最近没有好好喂，现在我刚才弄了点吃的，给它热一热，等一下再热一热再喂给它。最近太忙了，人都吃不上饭，别说狗了。这个黑的还不是我们家的，是别人家的，经常在我们这儿。现在他们家的人可能现在也是忙，经常不管，经常就跑到这儿来吃点喝点。呀，7、8个狗现在。真香啊！我在外边坐着都闻见了啊！出门了。爸爸那是做什么好吃的呢？你不知道？
哪个老师都排骨知道吧？正熙，爷爷做好吃的呢啊！你现在还不能吃呢。今天洗了个澡，理发，我给他推了推，你看多精神，看着。正熙，真好看啊，真精神。俺也你看吃的，吃少的。孩子睡了？睡着了。一天没有睡觉啊？没有。理了个发，今天给孩子理个发，洗个澡，看着挺精神，是吧？精神的，精神那么看，不睡。我补他去外边也新鲜，知道了吧？啊，对。看看狗，看看家人。看着精神了，哎，醒了。妈妈，这妈妈。屁呀！不愿意在屋里了，你知道吧？也大了，多月了，老想出去玩。你看，抱他，我在外边干活，他抱出去了，你看，一点也不哭。在屋里老哭，肯定的。现在是暖和了，可以抱出去了。我把这桶水颠出去，我去家里洗个澡。他身上一层土干，这是怎么的？你在这儿吧，我去家里洗个澡啊！啊，洗个澡全是土啊！我去洗个澡，那叫关灯。哎，摊的闲事今天啊。舒美拉摊的还是妈妈摊的？我的，舒美拉。今天怎么摊的这个？我的。啊，为什么做这个啊？今天？喜欢了。你想吃？爸爸喜欢了。爸爸喜欢。昨天那个舒美拉说买那个孩子吃饭的那个碗，我嫌贵。我嫌贵，我没买。多少钱？100多。他找的是那种贵的，你不会找？不买妈妈了。什么妈妈呀？勺是勺子给买。让妈妈给买。那妈妈不要留哈。不用留一行。像妈妈给正熙买。正熙。太贵了，我是说130块钱。130块钱。你看有一个朋友给我说，人家买的那个勺子软的，不是那种硬的，是软的，孩子小呢就要买软的，知道吧？那个几块钱一个。那个碗呢是还可以保温，冷了也可以用，那个才30多块钱。你找的那都100多的那种的。买钱了，妈妈了，不要了，妈妈了。妈妈也是买便宜的。我也说和妈妈便宜。中心咱用好一点的。好一点的也没有那么贵，知道吧？好一点的。好的也没有他买的那个贵。我看看。好的也就60-70块钱最多买一套。你找的那种都是100多的那种的，那个好看，挣钱了就好看不好用。说话了，好看。我看一看，我给他买吧，我给中心买吧。做热水，我吃饭，我还没吃饭呢。有热水吗？有，刚才我做的。给我倒热水。我给倒饭了，也。让舒美拉倒。孩子啦，
孩子给妈妈。来，抱来东西来，来家妈妈来，我给抱东西来。哎呀，东西叫奶奶抱啊。也不知道给我干一天活了，回来也不知道给倒啥水，可不可？了，哦，闲着了，闲着。是我。好了，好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中西吃吗？中西吃不了这个，中西吃。闲着啊。你干活啦？好长时间也没有做过这个闲事了，你还没有吃了？哇，你个了，没有吃的了。你为什么没有吃啊？我开始哭了。孩子哭了，哭了，哎呦，看到东西好家里啊！光看也是光看。到晚上了也光这也麻烦。啊呀！看爸爸啊，看爸爸啊。瞌睡了。妈妈看。晚上就喜欢找这个楚梅辣，白天里抱着没事，晚上抱着有时候就哭了。吃吧，赶紧吃，吃完了我去家里一下。干什么？洗澡。中喜，我去家里洗澡啊。啊，有。你看着孩子啊，让孩子睡吧，孩子想睡觉了，知道吧？啊，孩子等你厕所去了。看这腿，中喜。哼，不动了，怎么再动一下爸爸看看来？你手起来。哎，中喜，尿多了吗？你看看多了吗？没有一汗，一般的人。干什么啊？没有。一般了。没有。有。闭嘴。中喜。हम चोरी से वो लाने का हो दिया मैं पाकिस्तान में मंगवाना कुछ। 从小就要学会自己动手丰衣足食，对吧？你看，小小的就要自己动手才可以。好，吃的真猛啊，中西。喝了大概现在有个100来毫升了。这2天慢慢的又吃的多了，前几天呢可能是稍微显那么一点点那个嗓子不得劲儿，孩子稍微有点咳嗽，让医生看了看，现在没事了，吃的又多了，嗓子不得劲儿了，我感觉是吃的就不愿意吃，经常是。自己想着翻身啊，翻不过，有时候能翻过，有时候翻不过。来，再翻，恭喜，翻过来。一弄它都不动了，你看，巴基斯坦鸡肉啊，说没了。好吃吗？你吃着好吃吗？我没吃了，我吃了，我这个爸爸那个了。放着香菜，我刚才去拿了点香菜，看这色儿还不错啊，让爸爸尝一尝。雨季啊，把桌子上收一下，你看老是在那摁手机。
东西，东西，看爸爸叫看爸爸，不要看妈妈了，妈妈刷碗呢。看爸爸，东西，东西，啊，到这儿给妈妈亲，看爸爸。看爸爸。你看又看俺姑姑了，给姑姑亲。这不给爸爸亲。你看刚才我让你看那个视频，你看了吗？看了。挺好是吧？呀。自己抱着奶瓶子，我给他冲好了以后，都往他那儿一递，他自己抱着奶瓶子往嘴里就开始塞了。好，看看。啊，自己能吃奶了是吧？是吧，中西？小黑了。是吧？自己能吃奶，自己能喝水了。看缩的这手指头上的都是亮光光。到长牙。开始长了已经。你看又开始缩了，一说又开始缩了。前2天就5个月了，是吧？27。这样25了。哟。前2天可能是有点感冒，弄得不好好吃，弄得也挺担心，给拿了点药。现在是今天下午那不是喝了有个120、30毫升吧那一次。你一家伙叫黑喝那么多。有，连着喝呢，喝了点等会儿又哭，我再一喂还是喝，我看着肚子也不大，所以说我才喂他呢。喂停着少喝着。哎呦，看看，哎呀，瞌睡了，应该让他睡了，也就睡了，还在这摁手机呢，你看。哎呀，在做视频。做什么视频啊？大力先让你看看。啊，看。神秘的。恭喜。还叫呢？看瞌睡了。出门了。出门了，孩子的衣服呢？我拿家里洗了。我去超市里面买2包烟去。你超市干什么？买东西。衣服呢？我拿家里给孩子洗了。是就那一个，是不是？爸爸给你洗衣服啊，爸爸去。爸爸买的洗衣粉了。小孩子头上你看不敢洗头发，头上都是有一点这个东西。有。洗2次干净了，你不敢使劲儿，它这儿还软呢。慢慢的冲一冲，稍微用布擦一下就行了，多洗2次就没了。天热了可以洗了，这中午热的时候洗。多洗2次就干净了啊。看看好久了。哎呀。怎么了？困了上，那想睡觉了是吧？让睡吧，刚才没睡好。来睡啊！喝，看见了吧？你不用动，他自己抱着那就开始喝了。看这嘴吧唧。喝吧。给你唱一杯呗，你小时候想，我小时候都没有喝过奶粉，还我小时候。你会这样抱我喝是吧，中西？爸爸呢？你受气了。哎呦，看看中西好家里呀！看看玉洁他也不会，比玉洁也强100倍。俺玉洁会哦。会个球他会。俺玉洁会。你看完了上。完了再冲点，还有一点，再冲喝完再冲一点。